女人递交离婚申请后，工作人员却脸红了，只因京都第一贵公子居然不行。可只有她自己才知道，其实丈夫根本就没病，只是不愿意碰她而已。女人却只能默默流泪，直到女人撞破丈夫的谈话，才知道原来当年导致自己残疾的车祸，竟然是丈夫一手策划的。女人是京都文工团的首席舞者，在赶往文艺汇演的途中遭遇车祸，是男人将她从鬼门关救出，日夜不休在病床旁照顾。为了报恩，她答应了京都贵公子的求婚。可婚后，她却听到他和下属的谈话：嫂子对你这么好，若重来一次，你还会策划那场车祸吗？丈夫的声音冷硬平静，重来几次都一样。只要慢慢得偿所愿，其他皆不足惜。可嫂子因此断送了舞蹈生涯，那又怎样？我娶了她，保她下半辈子衣食无忧，她该感谢我。原以为丈夫是她的救赎，未曾想他才是将她推入深渊的恶魔。女人向民政局提交了离婚申请，理由是京都贵公子无法履行夫妻义务，并附带一张诊断病历。工作人员臊红了脸，大概不敢相信京都最受女子欢迎的贵公子居然在那方面有隐疾。2年前的新婚夜，丈夫拿出诊断书，说他无法和女人过夫妻生活。女人没有怨言，只因他是自己的救命恩人。可后来，苏清瑶撞见沈廷钊在书房里对着他小青梅的照片泄欲，原来他不是不行，而是对苏清瑶不行，他无法和心爱的女人在一起，便拿苏清瑶当挡箭牌。但这还不是最让苏清瑶痛心的。昨日苏清瑶去酒馆接沈廷钊，无意间听到他和林参谋的谈话。当年那场车祸不是意外，而是他为了让林曼曼取代苏清瑶成为文工团首席舞者而策划的。他不是苏清瑶的救命恩人，而是将他推向深渊的罪魁祸首。苏清瑶回到大院的独栋家属楼，刚进门就看到几名工人进进出出搬运家具。沈廷钊坐在沙发上，见到苏清瑶便开口：妈妈回来，你间卧室朝阳，让给她住。不是商量的口气，是不容置疑的命令。2年前，林曼曼顶替苏清瑶成为文工团的台柱子，获得了公派出国进修的名额。如今她学成归来了，苏清瑶也识趣，决定退位让贤。苏清瑶点头，准备回卧室收拾衣物，却跟刚从浴室出来的林曼曼撞了个正着。她身上穿着苏清瑶的睡衣，头发还在往下滴着水。嫂子，我忘带睡衣，借用你的，你不会介意吧？苏清瑶还没开口，沈廷钊就替她应了。清瑶的东西你随便用。说着，他拿过干毛巾替林曼曼擦头发，语气宠溺。别着凉了。2年婚姻，苏清瑶和沈廷钊是外人眼中相敬如宾的模范夫妻。可只有苏清瑶清楚，他待她向来冷淡疏离，原来他也有温柔的一面，只是这份温柔从不属于苏清瑶。出神之际，沈廷钊随手将用过的毛巾丢给苏清瑶。你去把曼曼的换洗物洗了，顺便再做些好菜招待曼曼。不等苏清瑶应声，沈廷钊就拉着林曼曼去了卧室。苏清瑶听到他对林曼曼说：哥给你买了新裙子，你试试。看着2人背影，苏清瑶自嘲一笑。除了向苏清瑶求婚时，沈廷钊送过她一枚纯银戒指。这些年，他从未给苏清瑶买过任何礼物，即便每年她的生日和结婚纪念日，苏清瑶都会精心为她准备礼物，他也只是敷衍道谢，转头将礼物丢进抽屉深处。爱与不爱，显而易见。不想在离婚前多生事端，苏清瑶选择继续扮演乖顺的妻子。傍晚，苏清瑶在厨房被油烟呛得流泪，沈廷钊却陪着林曼曼坐在餐桌旁相谈甚欢。于他而言，苏清瑶只是个佣人。没一会儿，林曼曼进来了，他轻蔑地瞥了眼锅里的汤，冷嘲热讽道：苏清瑶，你果然适合做家庭主妇。苏清瑶以为出国2年，她至少学会了尊重人，没想到还是老样子。从前在文工团共事时，她就喜欢针对苏清瑶，只因苏清瑶是团里的领舞，她便在苏清瑶的舞蹈鞋里丢图钉，在演出前剪碎苏清瑶的舞蹈服。苏清瑶无意与林曼曼起冲突，盛起汤后便准备端上桌，可林曼曼却挡住苏清瑶的路。苏清瑶，我知道你和我抢走了出国进修的资格。说着，他盯着苏清瑶手中的汤，压低声音道：你该不会下毒害我吧？说着，他伸手过来抢，猝不及防，砂锅应声落地，滚烫的汤水全数泼在苏清瑶的脚背上，疼得她直抽泣。沈廷钊闻声冲进厨房，一眼看到林曼曼被烫红的手，立刻捧起，满眼疼惜。曼曼，没事吧？林曼曼眼尾泛红，带着鼻音委屈抽泣。你别怪嫂嫂，是我自己没端稳。下一刻，沈廷钊狠狠地瞪住苏清瑶。苏清瑶，你怎么毛手毛脚的？他将林曼曼拉去客厅处理伤处，根本没注意到苏清瑶被烫到破皮起泡的双脚。当晚，苏清瑶从卧室搬去了1楼空置许久的佣人间，简单打扫，她便住了下来。次日清晨，苏清瑶被一阵嘈杂声惊醒，睁开眼，叉着腰。这是廷钊哥的房子，我想干什么还要经过你一个外人同意。他从苏清瑶衣柜深处翻出一条白色长裙，双眼放光。这条裙子我要了。苏清瑶一把夺过。不行，我不给。团舞蹈比赛第1名，如今妈妈不在了，苏清瑶也不能再跳舞了。这条裙子是她唯一的念想。林曼曼却抓着裙摆不放，她理直气壮道：这2年你吃廷钊哥的，穿廷钊哥的，我拿你一条裙子又怎样？见苏清瑶仍不肯松手，林曼曼突然使劲一扯，裙子被撕开一道很长的口。这一刻，苏清瑶所有的隐忍都被击碎，抬手就给了林曼曼一记耳光。林曼曼捂着脸，不敢置信地瞪着苏清瑶。你敢打我？说着，他疯了似的扑过来，拉扯苏清瑶的头发，双脚因为昨晚的烫伤还痛得厉害，反应慢了半拍，竟被他压在地上打。这时门被猛地推开，林曼曼见来人是沈廷钊，立刻停手，换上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廷钊哥，你终于来了。沈廷钊快步走过来，蹲下身查看他红肿的脸颊，眉头拧成一团。怎么回事？他哭得梨花带雨。我下周要参加文工团汇演，想找嫂子借条舞蹈裙，嫂子不肯借就算了，还打我，骂我不知廉耻，抢了她风头。苏清瑶从地上爬起来，顾不上身体疼痛，地上那条被林曼曼撕破的裙子。沈廷钊，不是这样，你看我这裙子。你给我闭嘴！沈廷钊冷声打断苏清瑶，扯过裙子丢到地上，他眼神冰冷，语气里满是厌恶。苏清瑶，谁给你的胆子敢欺负曼曼？他不由分说抓住苏清瑶胳膊，将她拖出楼房，丢在大院的空地上。
给我跪着，什么时候跟曼曼道歉？什么时候才能起来？沈廷钊的眼里只有林曼曼，而苏清瑶脸上和手臂上的抓痕他却视而不见。来往的邻居对着跪在地上的苏清瑶指指点点，那些目光像针一样扎在她身上。当初苏清瑶嫁给沈廷钊时，不少人就私下议论她配不上他，如今见她这般狼狈，嘲讽远比同情多。傍晚下起了暴雨，苏清瑶在泥地里跪了一天，烫伤的脚背早已流脓溃烂，人也发起了高烧，熬到深夜，苏清瑶再也支撑不住，眼前一黑，倒在了冰冷的雨水中。意识模糊间，苏清瑶被人抱进怀里，她似乎听到了沈廷钊焦急的声音：清瑶，别睡，我带你去医院，坚持住。再次清醒时，苏清瑶躺在医院的病床上，沈廷钊正在病床旁看书。见苏清瑶醒来，他立刻将书放在一旁，询问她身体情况。这一幕和2年前重叠在一起，当年那场车祸，他也是这样守着苏清瑶，关心她，让苏清瑶误以为他是真的爱她。如今知道了真相，苏清瑶不会再犯傻了。第3天，沈廷钊亲自开车接苏清瑶出院。苏清瑶看到林曼曼坐在副驾驶位上，便亲自上了后排。吉普在坑坑洼洼的泥地上颠簸摇晃，来到一段泥泞的田埂时，林曼曼忽然大惊小怪地叫了起来。糟了，我忘了文工团今天有彩排，可不能迟到。说着，他让沈廷钊停车。哥，你送嫂子回去吧，文工团在反方向，我自己跑过去就行。沈廷钊哪舍得让林曼曼受累，于是为难地看向后排的苏清瑶。清瑶，过了这个田埂就到大院了，要不你……他话没说完，苏清瑶已经拉开车门下车。田埂路本就难走，加上这2天雨多路滑，苏清瑶摔了好几个跟头。眼看快到大院，她狼狈不堪，气喘吁吁。忽然路边窜出2个陌生人，一棍子将苏清瑶击晕。再次睁眼，苏清瑶发现自己躺在一间废弃的仓库里，手脚都被绳子绑着，无法动弹。就在她高声呼救时，仓库门推开，林曼曼也被五花大绑的丢了进来。她头发凌乱，身上穿着演出服，满脸惊恐。高瘦的男人盯着他们冷笑：弄不死沈廷钊，就弄死他最在乎的人。没过多久，沈廷钊来了，他一脚踹开了仓库的铁门，眼神凌厉如刀。放了他们！瘦子男猖狂大笑：沈少，别说兄弟不给你面子，林曼曼和媳妇儿，你选一个带走吧。沈廷钊的目光扫过苏清瑶，落在哭肿了眼的林曼曼身上，他毫不犹豫道：放了曼曼。即便早有预料，苏清瑶心口还是被狠狠扎了一下。就在瘦子男给林曼曼松绑之际，沈廷钊忽然飞身上前，一脚踢中了对方胸口。瘦子男倒在地上抽搐了2下，当场晕了过去。沈廷钊快步冲过去，解开林曼曼身上的麻绳，仔细查看她是否受伤。另一名藏在角落的光头见同伙倒地了，深知这次怕是要栽了，立刻点燃了仓库里的干草堆，叫嚣着：沈廷钊，你们一起去死吧！光头男跑出去时，还不忘将仓库门反锁上，火苗瞬间蔓延。沈廷钊抱起林曼曼，抬脚猛地踹向苏清瑶，躺在地上，眼睁睁看着火势吞噬了大半个仓库，浓烟呛得他泪流不止。望着被大火封死的铁门，苏清瑶绝望地闭上了眼睛。沈廷钊将林曼曼放到远离仓库的空地上，刚准备折返救苏清瑶，就被林曼曼拽住了裤脚。廷钊哥，别走，我好怕。林曼曼泣不成声。万一他们还有别的同伙，又把我抓走怎么办？林曼曼的担忧不无道理，回头看向仓库顶上翻涌的浓烟，沈廷钊一时间纠结万分。就在此刻，一名部下找到了他，沈廷钊立即下令去仓库救苏清瑶，她还在里面。下属得令，立刻朝起火的仓库奔去。哥，你送我去医院吧，我脚扭了。沈廷钊却觉得脚下像灌了铅，一步也挪不开。苏清瑶还在仓库里等着救援，他怎么能一走了之？林曼曼见对方没动，哭得更伤心。哥，我脚好痛，可能以后都不能跳舞了。如果不能再跳舞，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沈廷钊终究还是心软了。废弃仓库那么大，这几天又下过雨，一时半会根本烧不起来。何况他已经派人去救苏清瑶了，他不会有事。此刻送林曼曼治疗脚伤才是当务之急。沈廷钊不再耽搁，再次抱起林曼曼，朝不远处的卫生所赶去。林曼曼这次是真的被吓坏了，连医生护士的触碰都显得十分抗拒。沈廷钊哄了很久，才陪他做完所有检查。所幸的是，林曼曼身体并无大碍，脚也只是轻微擦伤。直到林曼曼睡着，沈廷钊才轻轻挣开他紧紧抓着自己的手。刚走出病房，就撞见了匆匆赶来的林参谋。林参谋说，阿辉和一个女人昏死在郊区着火的废弃仓库外，他们被附近农人送去了镇上的医院，两人没有生命危险，只是吸入大量烟雾，还在昏迷中。沈廷钊一颗揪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阿辉正是他派去救苏清瑶的那个部下。前往镇医院的车上，林参谋欲言又止，从怀里掏出一个信封递给沈廷钊。沈少，这是民政局今早送来的。沈廷钊疲惫至极，没有伸手去接，只随口问了一句：什么东西？沈廷钊猛地睁开眼，一把夺过林参谋手中的信封拆开，申请递交日期是在1周前，林曼曼回国那天。林参谋壮着胆子道：沈少，既然你对苏小姐无意，那就放了她吧。沈廷钊想都没想，就将那张离婚申请撕了个粉碎。他逆着驾车的林参谋，声音里透着不悦。林参谋，你逾矩了。林参谋平日话少，对他的命令言听计从，是他最得力的左右手。但今日林参谋居然为了苏清瑶，一而再再而三的顶撞他。沈少，既然你心有所属，这2年苏小姐是怎么对您的，我都看在眼里。我不信您真的能视而不见。沈廷钊心脏一顿，苏清瑶对他的确很好，不管多晚，家里始终为他亮着一盏灯，桌上永远留着温热的饭菜。知道他爱吃辣，一向不碰辣椒的苏清瑶特意去学了湘菜的做法，熬夜批阅文件。苏清瑶总会默默守在一旁，等他累时递上一杯热茶和一块糕点。他训练受伤，苏清瑶寸步不离守在床边，擦身喂药，整夜不合眼。即便他借口患病，从未行使过丈夫对妻子的义务，苏清瑶也没有怨言。往事一桩桩一件件，密密麻麻，填满了相处的每一天。
沈少，如果有一天苏小姐离开了您，您真的一点都不后悔吗？沈廷钊呼吸一滞，他一直坚信苏清瑶这辈子都不会离开他，就连刚才看到离婚申请，他也只当是他在赌气。毕竟苏清瑶在这世上已经没有亲人了，他那么爱她，怎么舍得离开她？可刚才林参谋的质问让他不得不去思考这个问题。仅仅只是设想以后再也见不到苏清瑶，就莫名的感到窒息。或许连他自己都没发现，苏清瑶早在不知不觉中成了他生命里不可或缺的人。从前他只把苏清瑶当成责任亏欠，如今他想试着和苏清瑶做真正的夫妻，相互扶持，相伴到老。这么想着，沈廷钊竟难得迫不及待想快点见到苏清瑶。车子刚到镇医院门口，还没停稳，沈廷钊就跳了下去。他有挺多话想对苏清瑶说的，比如他要道歉，毕竟作为丈夫没能第一时间救下自己的妻子，他有愧。然后他要问问苏清瑶为什么想跟他离婚，但无论理由是什么，他都不会答应。他还想告诉苏清瑶自己没病，他们可以做真正的夫妻。他愿意花时间慢慢了解她，试着爱上她。沈廷钊来到病房，除了阿辉，另一张病床上躺着个长发女子。沈廷钊快步走过去，看清女子面容时，他瞬间僵在了原地。病床上的人不是苏清瑶，而是一张陌生中年妇人的脸。一旁的阿辉见状，愧疚又焦急地开口：沈少，这是赶来救火的农妇，当时火势太大，我拼尽全力也没能把苏小姐救出来。闻言，沈廷钊如遭雷击，苏清瑶没被救出来，她还在那间着火的废弃仓库里。沈廷钊脑子一片空白，拔腿就往病房外冲。沈廷钊二话没说，夺过林参谋手中的车钥匙，纵身跳上驾驶座，一脚油门踩到底。等他一路狂飙赶到废弃仓库时，那里只剩一片被烧毁坍塌的焦黑废墟，浓烟还在滚滚往上冒，扑面而来的热浪烫的人根本无法靠近。沈廷钊浑身血液仿佛被冻住，只剩彻骨的恐惧。从阿辉那了解到情况的林参谋立刻带着队伍赶来，经过搜查，坍塌的废墟里只找到一具烧焦的男性尸体，正是被沈廷钊击毙的那个高瘦男人。现场还找到一枚烧黑的银质戒指，沈廷钊一眼就认出那是当年他求婚时随便在街上买的。婚后2年，苏清瑶从未摘下过这枚戒指，如今戒指找到了，可苏清瑶又在哪？沈廷钊像疯了一般扑向那堆废墟，他徒手扒开焦黑的砖块，食指渗出鲜血，混着泥灰，他却浑然不觉。苏清瑶，你出来！我命令你出来！沈廷钊嘶吼着，声音里满是崩溃和绝望。林参谋和手下冲过去拉他，却被他狠狠甩开。他红着眼催促：救人啊！清瑶还在里面。见沈廷钊近乎疯魔，林参谋一把拦腰抱住他，急声喝道：沈少，你清醒点，都搜过了，要是苏小姐在里面，我们早就找到了。沈廷钊僵了一下，找回一点理智。什么意思？林参谋咽了口唾沫，声音发紧：说不定苏小姐自己逃出去了。沈廷钊慢慢冷静下来，咬牙下令：对，活要见人，死要见尸，立刻全城搜救，给我找到苏清瑶。林参谋松了口气，却在心底叹息：早知今日，何必当初？回到卫生所，林曼曼已经醒了，正在为没看到沈廷钊而跟护士发脾气。见沈廷钊满脸满手的烟灰，一身狼狈，他竟有些嫌弃地退了2步。哥，你去哪儿了？身上怎么那么脏？沈廷钊第一次没理会小青梅的情绪，而是神色凝重地质问：曼曼，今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你不是去参加彩排吗？怎么会在那个仓库里？他有太多疑问，听那高瘦男人临死前的威胁，似乎跟他有仇，可他根本不认识那2个人。林曼曼眼神忽闪，双手不停地搅着衣板。我在文工团后门被人用麻袋套住的，他们说杀不了你，就杀掉你最亲近的人。沈廷钊没有怀疑，只当是自己平时无意间得罪了什么人。这场灾祸因他而起，却让苏清瑶和林曼曼无辜受累。如今苏清瑶生死不明，他难辞其咎。2人回到家属楼，刚关上门，沈廷钊就被人从身后紧紧地抱住。林曼曼用脸蹭着沈廷钊结实的后背，声音里透着羞赧：廷钊哥，今天你选了我，我真的好开心，我想和你在一起，以后我们一辈子不分开了，好不好？这个场景曾经无数次出现在沈廷钊的梦中，如今梦想成真，他却只觉惶恐无措。沈廷钊掰开林曼曼的手，声音干涩疏离：我答应过慧仪，照顾你一辈子，你永远都是我最疼爱的妹妹。林曼曼不甘心地追问：难道在你心中，我只是妹妹？你敢说你当年娶苏清瑶，不是为了躲避对我的感情？这句话像一把刀，捅破了2人之间那层窗户纸。沈廷钊心里又惊又闷，原来林曼曼什么都知道，可当年他却装作一无所知，天天缠着他撒娇，说苏清瑶在舞团里欺负他，说他想获得留洋深造的机会，让他帮他。正因如此，他才策划了那场车祸，原本只是想让苏清瑶长个教训，别再仗势欺人，没想到却害得他再也不能登上舞台。他心里有愧，加上对曼曼那份不能言说的心思，便决定娶苏清瑶，也好断了自己的念想。林曼曼缠上来，再次抱住沈廷钊。哥，我不想再隐藏自己的感情了，反正苏清瑶死了。后面的话，沈廷钊一个字都没听进去，一句苏清瑶死了，像重锤砸在他心口，炸得他浑身发僵。他决绝地推开林曼曼，眼底翻涌着怒意和冷冽。曼曼，清瑶是我妻子，也是你的嫂子，她没死，只是失踪。今天大家都很累，我不计较你的胡言乱语，回房休息去。林曼曼被对方突如其来的呵斥吓得脸色发白。林曼曼回房后，沈廷钊的心乱成一团。他明明惦记了曼曼这么多年，可刚才却拒绝的那样干脆。此刻他的脑子里满满都是苏清瑶，他一遍遍质问自己，当时为什么要赶他下车，害得他身陷险境？那天为什么要让他罚跪，害他淋雨发烧，送医急救？他明明也被烫伤了，他却没给半句关心，只有指责和冷漠。他仗着苏清瑶喜欢自己，便肆无忌惮地伤他，一次又一次。沈廷钊迈着沉重的步子推开苏清瑶目前居住的佣人房。自从那日苏清瑶和曼曼因为一条裙子发生争执后，这里便无人进入，屋子还是当时他们离开时的样子，衣柜被翻得乱七八糟，甚至连床上的被子都没来得及叠。沈廷钊扫视一圈，目光落在墙角那条皱巴巴的白色舞裙上，他走过去捡起，轻轻掸去上面的灰尘，裙子展开，忽略那道撕裂的痕迹。沈廷钊越发觉得舞裙格外眼熟，尤其是腰侧那只蝴蝶刺绣，儿时的记忆涌现，照顾他长大的女佣慧仪有一条一模一样的裙子。那年他12岁，恶势力趁乱行刺，枪口对准了他，是慧仪毫不犹豫扑过来，替他挡下了那枚子弹。弥留之际，慧仪将自己寄养在乡下，
还没来得及接回城里的女儿托付给了沈家。后来父亲派人接回了那个女孩，取名林曼曼。慧仪的裙子为何会在苏清瑶手中？满心疑虑的沈廷钊目光无意间落在床头那只素净的小荷包上，那是苏清瑶的荷包。他伸手拿起一张泛黄的旧照片，从荷包中掉落。沈廷钊弯腰拾起，照片上是年轻的慧仪，身边站着一个约莫6岁的小女孩，眉清目秀。沈廷钊心头猛地一震，苏清瑶怎么会有慧仪和曼曼的照片？他仔细一看，照片上的小女孩眉眼轮廓竟没有半分像林曼曼，反而像极了苏清瑶。照片上的女孩是苏清瑶，所以慧仪的女儿是苏清瑶。沈廷钊不敢耽搁，立刻赶往京都府，找到了当年接林曼曼的父亲老部下。对方回忆说，慧仪的女儿当初寄养在乡下一户邻居家，邻居自己也有个女儿，和曼曼年纪一样大，只是去接曼曼的时候，邻居的女儿并不在场。沈廷钊立刻安排人去找当年那户邻居，他心中有了一个荒唐的猜测。就在这时，林参谋急匆匆地找来。沈少，放火的人抓到了。审讯室里，在严刑拷打下，光头终于松口。我们兄弟与他无怨无仇，是有人花钱雇我们。他说只要烧死另一个被绑的女人，事后就会给我们一大笔钱。光头喘着粗气，满脸是伤。可那天你却杀了我兄弟，我气急之下就按原计划点了火，想给我兄弟报仇。沈廷钊狠狠踹了对方一脚。说清楚，谁雇的你？光头疼得蜷缩在地上，声音颤抖。他说自己是沈家二小姐。沈廷钊犹如晴天霹雳，不敢相信自己听到了什么。他颓丧地走在街上，四处可见苏清瑶的寻人启事，这些都是阿辉让人贴的。可一天过去，依旧没有半点苏清瑶的消息。一张寻人启事前有个扎麻花辫的女孩哭得很伤心。沈廷钊上前询问对方是否见过照片上的苏清瑶，对方摇头抽泣。我已经很久没见过清瑶了，我们之前是一个舞团的，她这么好的一个女孩，怎么会失踪呢？一定是有人害她。女孩愤愤不平，以前在舞团里，总有人因为嫉妒害她，往她的舞鞋里丢钉子，又剪破她的演出服。可是清瑶从来没生气，到底是谁在害她啊？沈廷钊忽然觉得女孩的这番话似曾相识，当初林曼曼就是这样跟他哭诉，说文工团里有个女生总欺负她。得知眼前这个女孩也是文工团的舞者，沈廷钊问：你认识林曼曼吗？女孩听到林曼曼的名字，眼里的伤心立刻被愤怒取代。说的就是她，仗着有家世背景，在文工团里横行霸道。当年若不是清瑶发生意外，领舞的位子哪轮得到她？面对光头的指控，林曼曼竟也没有否认，她毫无悔意，甚至理直气壮。我就是开个玩笑，想看看在哥哥心目中到底是我更重要，还是苏清瑶更重要。沈廷钊没忍住，狠狠扇了林曼曼一耳光。林曼曼不可置信地瞪着沈廷钊：哥，你打我！沈廷钊咬牙切齿：林曼曼，你平时任性就算了，但这次你真的太过了。林曼曼不服气：我可是沈家二小姐，是你沈廷钊最疼爱的人，是你说无论我做什么，你都支持我的。沈廷钊一时间竟无法反驳，毕竟自己的确对林曼曼说过这样的话。就在这时，派去乡下寻人的部下带回了消息，林曼曼的确不是慧仪的女儿。当年这户寄养慧仪女儿的人家听闻小姑娘要被接回有权有势的沈家做养女，便动了歪心思。为了让自己的女儿过上好日子，他们偷偷换了孩子，把亲生女儿当作慧仪的孩子送进了沈家。苏清瑶也因此错过了见自己亲生母亲最后一面的机会。之后他们过上好日子，搬到了城里，而年幼的苏清瑶也被他们丢弃。很明显，林曼曼是知道真相的。这些年，她暗中资助自己亲生父母，让这一家人过上了富裕的生活。因为担心身份败露，她处处针对苏清瑶，并且利用偷来的身份伤害苏清瑶。无论林曼曼怎么哀求，这一次沈廷钊都没原谅她。念及多年情分，沈廷钊未将其送审关押，而是废除他沈家的身份，将其软禁在城郊别院，派人严格看管，与坐牢无异。沈廷钊没放弃寻找苏清瑶，日子一天天过去，整个京都都被沈廷钊翻了个遍，依然没有苏清瑶的消息。谢幕下台，苏清瑶接过男人递来的玫瑰，笑得灿烂。陆少，谢谢。陆燕里早年随父母移居海外的华侨，在改革开放后回国经商，父辈在港澳经营贸易生意，家境殷实。当年他恰巧路过，将苏清瑶从仓库救出。那时苏清瑶因为吸入大量浓烟，导致喉咙受损，足足半年无法发出声音。陆燕里通过家里的关系，将苏清瑶送到港都治疗，请了当地最好的医生，不仅让他能再次开口说话，还治好了因车祸留下的后遗症，让他能够重新站上舞台。康复训练的那一年很是艰辛，但陆燕里耐心地陪在苏清瑶身边，温柔地鼓励她。为了让苏清瑶重拾舞蹈梦想，他利用家里在文化界的资源，联系了港都的舞蹈团体，而苏清瑶凭借自己的努力，成为了团里的主要演员，名气见长。目前舞团正在内地各大城市巡回演出。陆燕里语气温煦：恭喜演出成功。他眼底带着几分担忧，轻声问：下一站巡演在京都，要不要给你放假？苏清瑶望向台上的聚光灯，一时间有些恍惚。京都啊，3年了，也该回去看看了。苏清瑶摇头：不用，京都的巡演我会参加。沈廷钊看着手里的门票，心情复杂。这是林参谋给他的，据说是港都舞蹈团来京都举办专场演出。这个舞团在港澳很有名气，如今来内地巡演，一票难求。这些年因为苏清瑶的关系，他不敢再去看任何一场演出，害怕触景伤情。但门票上那道模糊的舞者背影，却让他情不自禁想起苏清瑶。3年里，他从未停止寻找过苏清瑶，也没有放过任何一个与苏清瑶身形相似、擦肩而过的人。就连林参谋都劝他放弃，可他不愿意。苏清瑶早已成了他最深的执念，只要一天没找到，他就坚信他还活在这世上。巡演当日，沈廷钊来到观众席，台上领舞的女子戴着半张精致面具，身姿轻盈，舞步利落，只是一眼，沈廷钊就认出那是苏清瑶。他心神激荡，拼命压下冲上台的冲动。演出结束，沈廷钊立刻奔向后台，拦住了正要进化妆间的舞者。苏清瑶，身后传来熟悉的声音。苏清瑶顿了顿脚步，却没回头。忽然一只手拽住了他的胳膊，苏清瑶无奈转身，刻意压低了嗓音：先生，您认错人了。
我不信，秦瑶，我不会认错的。沈廷钊攥着苏清瑶的手不肯松开，眼底满是偏执与急切。让我看看你的脸。印象里的沈廷钊冷漠高傲，这是苏清瑶第一次看到他这般慌乱失措的模样。苏清瑶戴上面具，就是不想被熟人认出，可万万没想到，最先认出他的，偏偏是他最不想再见的人。进退两难之际，一只骨节分明的手按住了沈廷钊的手腕。陆燕里将苏清瑶护在身后，语气谦逊，却带着不容侵犯的威严。沈少，他是我们舞团的演员，有什么事您可以跟我谈。沈廷钊抓着陆燕里的衣领，厉声道。让开！我今天一定要看清他的脸。陆燕里身后的保镖纷纷包围住沈廷钊，陆燕里面不改色，周身气场沉稳强硬，两人针锋相对，气氛紧绷到了极点。僵持之下，苏清瑶抬手缓缓摘下面具，看清苏清瑶的脸，沈廷钊眼里的愤怒和急迫瞬间被狂喜取代。清瑶，真的是你！他全然不顾包围住他的保镖，快步走到苏清瑶面前，他双眼泛红，激动不已。可苏清瑶只觉得茫然，在一起的2年，沈廷钊待他冷漠疏离，伤他至深。他实在不懂，他如今又何必摆出这般失而复得的模样。苏清瑶转而对陆燕里道：“陆少，谢谢你替我解围，我和沈少之间可能有些误会，我自己能解决。”为了不影响台上的演出，苏清瑶带着沈廷钊到了化妆间。苏清瑶将刚泡好的茶端到他面前，他却迫不及待地跟苏清瑶解释当年的误会。苏清瑶平静地听完，最后只是淡淡点头：“我知道了。”苏清瑶的冷淡让他不知所措，他拉住苏清瑶的手。清瑶，回到我身边，让我补偿你。苏清瑶抽回手，扯了扯嘴角，语气平静却决绝。沈少怕是忘了，当年我申请的是强制离婚，我们早就没有关系了。即便知道了当年意外是林曼曼在背后捣鬼，可真正伤苏清瑶最深的是沈廷钊。不是所有道歉都能得到谅解，苏清瑶早已从过去的痛苦里走出来，得到了救赎，重新活成了自己喜欢的样子，自然不会再回头。苏清瑶以为跟沈廷钊说清楚后，他便不会再来纠缠，没想到之后的几场演出，他花巨资包场，甚至当着众人面给苏清瑶献花道歉，下跪求婚，苏清瑶却不为所动。有陆燕里的保护，沈廷钊无法强迫苏清瑶。眼看苏清瑶就要结束巡演离开京都，沈廷钊彻底慌了。那晚下了暴雨，沈廷钊守在苏清瑶暂住的酒店楼下不肯离开。室外的气温只有零下10度，苏清瑶犹豫许久，还是拿着伞和一件狐裘披风下楼了。见到苏清瑶，沈廷钊晦暗的眸子立刻亮了起来，大概是因为天气太冷，他的声音都在发颤。清瑶，你肯原谅我了？苏清瑶淡声道。沈少，我们本就没有夫妻之实，当我得知那场车祸是你所为，我们就不可能了。沈廷钊愣住了，大概他以为这件事可以瞒苏清瑶一辈子。苏清瑶接着问，你能说出一个值得我回心转意的理由吗？沈廷钊欲言又止，他自己也知道，他对苏清瑶的开始就是欺骗，后来只有伤害和冷漠。苏清瑶扯了扯嘴角，沈廷钊，你有时候真的让我看不懂。他的声音很平静，却透着一种深深的疲惫。你可以在火场里将我抛弃，现在却又舔着脸追上来，你觉得这样就能弥补一切吗？沈廷钊张了张嘴，想要解释，但苏清瑶的下一句话让他彻底僵住。我错了，我误会了，我以为林曼曼才是慧仪的孩子，是我对不起你，我想好好弥补你。沈廷钊的声音里满是哽咽和悔恨，他伸出手想要触碰他，却被他躲开了。沈廷钊，你真的喜欢我吗？他的眼神冷得像冰。你喜欢的到底是苏清瑶还是慧仪的女儿呢？沈廷钊捂住了头，整个身体都在摇晃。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他的声音里满是绝望和困顿。我只知道，当我看到你在舞台上的时候，我的心就停止了跳动。当我以为你死了的时候，我觉得整个世界都崩塌了。苏清瑶看着他，眼神里没有半分温度。那是因为你失去了一件属于你的东西，而不是真的爱我。他的每一个字都像刀子扎在沈廷钊的心口。我曾经看见你对着林曼曼的照片，那林曼曼对于你而言又算什么呢？沈廷钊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他想起那些不堪的时刻，想起自己对着小青梅的执念，想起那些年对苏清瑶的冷漠，他皱起眉头。林曼曼这些年的宠爱不过是偷来的罢了，她就是一个小偷。你要是讨厌她，我可以把她送回乡下，再也不见她。他的声音很低，却充满了悔恨。我知道错了，清瑶，我真的知道错了。沈廷钊走上前，跪在了苏清瑶面前，雨水混着泪水滑落。求你原谅我，我会用一生去弥补你，我发誓。苏清瑶看着跪在雨中的男人，眼眶微热，但他的声音却很坚定。我真的累了，你走吧，沈廷钊。他转过身，准备离开。如果你真的感念我娘的恩情，就离我远些。沈廷钊的身体一震，他张开嘴想要说什么，却只有泪水无声的滑落。不要，清瑶，不要离开我。他的声音里满是哭腔，像一个被遗弃的孩子。我不能没有你，我真的不能。苏清瑶没有回头，她的步伐坚定而决绝，走向了停在门外的车。陆燕里已经在车边等候，见苏清瑶走来，他立刻打开了副驾驶的车门。苏清瑶上车后，陆燕里启动了引擎，透过后视镜，他看到了站在雨中的沈廷钊，那个男人跪在了地上，双肩在颤抖。陆燕里没有说话，只是轻轻踩下油门，车子缓缓驶离。苏清瑶坐在副驾驶位上，看着窗外的雨幕，眼泪无声的滑落。陆燕里伸出手，轻轻握住了他的手。抱歉，让你看见了我这么不堪的一面。陆燕里摇了摇头，不是你的错，我欣赏你的全部，包括你的脆弱。车内陷入了长久的沉默，只有雨刷在有节奏的摇晃，只有雨水敲打在车窗上的声音。过了许久，陆燕里打破了沉默。要不要去看看会议？苏清瑶的身体僵了一下，对于这个生母，她的记忆已经非常浅薄，那些童年的片段在时间的冲刷下变得模糊而遥远，但毕竟是自己的生母，苏清瑶还是点了点头。车子在雨中行驶，最终停在了一处墓园前。陆燕里撑起伞，陪着苏清瑶走向了会议的墓碑。苏清瑶站在墓碑前，看着上面的名字，许久没有说话。最后他轻声说了一些话，那些话只有他和慧仪能听见。他说起了那些模糊的童年记忆，其实他还记得慧仪温暖的怀抱，只是太过于久远了，久远到苏清瑶
瑶都快记不清是真的还是假的了。她只知道自己嫁给沈廷钊后太冷了，冷到心口都在泛疼，冷到指尖都在发抖。但哪怕如此，她也不怪母亲当初丢下了她。只是如果可以选择，她或许更愿意成为普通的农家女。说完后，苏清瑶转身准备离开，却突然停住了脚步。陆燕里察觉到了她的异常。怎么了？苏清瑶没有回答，而是缓缓转过身，指向了不远处的一处坟墓。那是一座非常华丽的墓碑，用黑色的大理石打造，上面用金色的字体刻着“沈廷钊之妻苏清瑶之墓”。陆燕里的脸色瞬间变得很难看，她握紧了拳头。这个混蛋，我去找人把这个墓拆了，这太晦气了。他转身就要离开，苏清瑶却伸出手，轻轻按住了他的手臂。不用了。陆燕里转过身，看着苏清瑶：“你说什么呢？这怎么能留着？”苏清瑶看着那座华丽的坟墓，眼神里闪烁着复杂的光芒，她的嘴角浮起一丝苦笑。就让过去的苏清瑶停留在这里吧。她的声音很轻，但却充满了告别的意味。以前的我已经死在那场大火里了。陆燕里想要说什么，但看到苏清瑶的表情，她最终还是沉默了。苏清瑶从口袋里掏出一朵风车菊，那是她在来的路上摘的。她走到那座坟墓前，轻轻地将风车菊放在了墓碑前。再见了，苏清瑶。她的声音很轻，但却充满了告别的意味。陆燕里走上前，两人站在雨中，看着那座坟墓，仿佛在为一个旧的生命送别。雨势渐渐变小，但两人依然站在那里。陆燕里的手轻轻拍着苏清瑶的背，没有说话，只是用这种方式告诉她，她会一直在。许久后，苏清瑶才缓缓转身，她看向陆燕里，眼神里已经没有了泪水，取而代之的是一种释然。我们走吧。陆燕里点了点头，两人一起走出了墓园，身后的风车菊在雨中轻轻摇晃。等到苏清瑶和陆燕里离开后，沈廷钊才踉跄地走进了墓园。他没有去看那座刻着苏清瑶名字的坟墓，而是直接走向了慧仪的墓碑前。他跪了下去，整个身体都在颤抖。慧仪，对不起，我对不起你。他的声音里满是悔恨。你用生命救了我，我却伤害了你的女儿。我是个混蛋，我是个不配活在这世上的混蛋。沈廷钊的额头贴在了墓碑上，泪水混着雨水滑落。我会用一生去弥补他，我发誓，即使他永远都不原谅我，我也会用一生去守护他，这是我唯一能做的。沈廷钊在慧仪的墓前跪了很久，直到天色完全黑了下来，直到雨势变得更加猛烈，他才缓缓站起身，转身走向了那座刻着苏清瑶名字的坟墓。他站在那里，看着那个名字，眼神里满是痛苦。清瑶，对不起，真的对不起。他伸出手，轻轻触碰了墓碑上的名字，仿佛在触碰苏清瑶的脸庞。我会让你看到，我对你的爱不是谎言，我会用一生去证明。沈廷钊在那里站了很久，直到身体被雨水完全浸透，直到夜幕完全降临，他才转身离开。但他的脚步很慢很慢，仿佛每一步都踩在了自己的心脏上。林参谋在远处看着沈廷钊的身影，他叹了口气，走上前递给沈廷钊一件外套。沈少，你这样下去会病倒的。沈廷钊没有接，只是继续往前走。林参谋，你说我还有没有机会？林参谋沉默了，他看着沈廷钊，眼神里满是同情。沈少，有些事儿一旦错过了，就再也回不来了。沈廷钊的脚步停了下来，他转过身看着林参谋。那我该怎么办？林参谋走上前，拍了拍沈廷钊的肩膀。也许你应该放下，让他去过自己想要的生活。沈廷钊的眼神暗淡了下去，他知道林参谋说的是对的，但他就是放不下。那个女人已经成了他生命里最重要的人，失去她就像失去了整个世界。我不能放下，林参谋，我真的不能。他的声音里满是绝望。即使他永远都不原谅我，我也要用一生去守护他，这是我欠他的。林参谋没有再说什么，他知道有些人一旦陷入了执念，就再也拔不出来了。而沈廷钊就是这样的人。两人在雨中站了很久，最后林参谋还是把外套披在了沈廷钊的身上，然后他们一起走出了墓园。夜色越来越深，京都的街道上行人稀少，只有路灯在雨中闪烁。沈廷钊坐在车里，看着窗外的雨幕，脑子里全是苏清瑶的身影。他想起了他在舞台上的样子，想起了他在厨房里忙碌的样子，想起了他所有的温柔，所有的付出，所有的爱，而他却用冷漠和伤害一次又一次地践踏了这份爱。沈廷钊闭上了眼睛，眼泪从眼角滑落。对不起，清瑶，真的对不起。他的声音很低，低到只有他自己能听见。林参谋在驾驶座上没有说话，只是默默地开着车。他知道沈廷钊现在需要的不是安慰，而是时间，去慢慢消化这一切。车子在雨中行驶，最终停在了沈家的大院前。沈廷钊下了车，看着那座熟悉的房子，眼神里满是落寞。他走进了房子，一切都还是原来的样子。苏清瑶用过的茶杯还放在茶几上，他知道一半的毛衣还放在沙发上，他喜欢的那盆绿植还在窗边。沈廷钊走过去，轻轻触碰了那盆绿植，它已经有些枯萎了，因为没有人去浇水。沈廷钊拿起喷壶，轻轻地给它浇水，动作很温柔，仿佛在对待一个易碎的东西。对不起，我没有好好照顾你。他对着植物说话，声音里满是自嘲。就像我没有好好照顾他一样。沈廷钊坐在沙发上，拿起了苏清瑶织到一半的毛衣，他看着那些整齐的针脚，想象着苏清瑶坐在这里，一针一线的织着，可能是在为他织的，可能是在为自己织的。沈廷钊把毛衣放在了自己的胸口，闭上了眼睛，仿佛这样就能感受到苏清瑶的温度，但他知道这只是他的幻想。苏清瑶已经离开了，他不会再回来了。沈廷钊睁开眼睛，看着空荡荡的房间，心里涌起了一种前所未有的孤独感。他走到了书房，打开了抽屉，里面放着苏清瑶送给他的所有礼物，那些他曾经不屑一顾的东西，如今看起来都闪闪发光。沈廷钊拿起了一个精致的笔筒，那是苏清瑶亲手做的，上面还绣着他的名字，虽然绣的不是很整齐，但那份用心却清晰可见。沈廷钊的眼泪再次滑落，他把笔筒紧紧地抱在了胸口。清瑶，我真的知道错了。他的声音在空荡荡的房间里回荡。如果能重来，我一定会好好珍惜你，我一定不会让你受到任何伤害。但他知道没有如果，时光无法倒流，他失去的东西永远回不来了。沈廷钊在书房里坐了一整夜，直到天亮，他才缓缓站起身，走到了镜子前，看着镜子里那张苍白而憔悴的脸，他几乎认不出自己了。沈廷钊拿起了剃须刀，开始收拾自己，他要让自己看起来不那么狼狈，即使苏清瑶再也看不到。他洗了澡，换了衣服，整理了自己，但无论他怎么做，都改变不了眼神里的那份绝望。林参谋在早上来接他，看到沈廷钊的样子，他的眼神里闪过一丝心疼。沈少，你要去哪里？沈廷钊看着窗外，声音很平静。去找清瑶。
瑶，林参谋看着沈廷钊，眼神里闪过一丝犹豫。沈少，苏小姐今晚有演出，恐怕不太方便。沈廷钊没有说话，只是径直上了车。林参谋叹了口气，发动了引擎。与此同时，苏清瑶正在后台的化妆间里准备。今晚是京都巡演的最后一场，也是整个国际巡演的收官之作，意义非凡。陆燕里替她挡开了所有外界的纷扰，让她能专心准备演出。苏清瑶对着镜子仔细检查妆容，脑海中却不由自主地浮现出昨晚沈廷钊跪在雨中的模样，那双布满血丝的眼睛，那声声恳求。她摇了摇头，将那些画面从脑海中驱逐出去。过去的苏清瑶已经死了，她不会再回头。清瑶姐，你的舞裙我放在里间了。助理小周探进头来。好，我知道了。小周关上门离开，苏清瑶起身准备去里间换上演出服，刚推开里间的门，她便愣在了原地。林曼曼正站在她的舞裙前，手里拿着一把剪刀。见苏清瑶进来，她的动作顿了一下，但很快便恢复了那副趾高气扬的模样。林曼曼，你怎么进来的？林曼曼冷笑一声，将剪刀藏到身后。怎么，这是你的地盘吗？我想来就来。苏清瑶看了一眼她身后的舞裙，裙摆上已经被剪开了一道口子，虽然不长，但若是穿上舞台，稍一用力便会彻底撕裂。苏清瑶的眼神冷了下来。你想做什么？林曼曼将剪刀丢在一旁，理直气壮道：我能做什么？不过是想来看看曾经的文工团首席，如今沦落成靠男人上位的戏子，到底是什么模样。她上下打量着苏清瑶，眼里满是嫉妒和恶意。苏清瑶，你以为你现在很风光是吧？不就是攀上了陆燕里吗？若没有她，你算什么东西？苏清瑶面无表情地看着他，想起这些年林曼曼对他做过的种种恶事，从文工团的舞械图钉到那场差点要了他命的大火，眼前这个女人从未放弃过伤害他。林曼曼，我没空跟你纠缠，如果你没别的事，就请出去。林曼曼被他淡漠的态度激怒，尖声道：苏清瑶，你别以为逃到国外几年就能翻身，我告诉你，我再落魄也还是沈家二小姐。她挺起胸膛，仿佛那个身份是她最大的底气。廷钊哥是不会放弃我的，他迟早会来接我回去。苏清瑶看着他那副自欺欺人的模样，忽然觉得有些可悲。沈廷钊早已将他软禁，废除了他沈家二小姐的身份，他却还活在自己编织的美梦里。林曼曼，我劝你清醒一点，沈廷钊不会再管你了。林曼曼，我警告你。苏清瑶的眼神凌厉如刀，你若再在这里捣乱，我就对你不客气了。林曼曼愣住了，从小到大，他欺负苏清瑶无数次，苏清瑶从来都是逆来顺受，何曾见过他这般强硬的模样？3年不见，这个女人变得他完全不认识了。就在两人僵持之际，化妆间的门被人推开，陆燕里快步走了进来，他一眼就看清了眼前的局势，脸色瞬间沉了下来。清瑶，怎么回事？苏清瑶松开林曼曼的手。没什么，有人不请自来。陆燕里的目光落在林曼曼身上，冷冷道：这位是？苏清瑶还没开口，林曼曼便抢先道：我是沈家二小姐林曼曼，你就是那个陆燕里吧？他打量着陆燕里，语气傲慢。苏清瑶如今是你罩着的人，难怪这么嚣张。陆燕里嗤笑一声，眼里满是不屑。沈家二小姐，她的目光从林曼曼身上扫过，像是在看什么脏东西。我倒是听说过沈廷钊有个小青梅，却没想到品味如此低下，竟将榆木当珍珠养了这么多年。林曼曼的脸色瞬间涨得通红。你说什么啊？陆燕里懒得与他多费口舌，抬手便唤来门外的保安，请这位小姐出去，以后没有邀请函，不许她踏入后台半步。保安得令，立刻上前要将林曼曼带走。林曼曼奋力挣扎，尖叫道：放开我！你们知道我是谁吗？我是沈家二小姐，整个京都谁敢碰我一根手指头？她拼命挣脱保安的钳制，声音尖锐刺耳。沈廷钊是这京都说一不二的人物，你们敢动我一下试试？苏清瑶看着他那副嚣张的嘴脸，想起这些年他所受的一切苦难，那些不眠的长夜，那些锥心的疼痛，还有那场差点让他葬身火海的阴谋，愤怒如潮水般涌上心头。在林曼曼的叫嚣声还没落下时，苏清瑶抬手狠狠给了他一记耳光，清脆的响声在房间里回荡。林曼曼整个人都懵了，她捂着脸，不敢置信地瞪着苏清瑶。你敢打我？苏清瑶冷声道：这是你欠我的。她抬起手，正要打第二下，化妆间的门再次被推开，沈廷钊站在门口，他的目光扫过房间里的众人，最终落在苏清瑶高高扬起的手上。林曼曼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呼喊道：廷钊哥，你来的正好，苏清瑶和这个陆燕里合伙欺负我，你一定要替我做主。沈廷钊没有理会他，只是静静地看着苏清瑶。苏清瑶放下手，目光冷淡。沈廷钊，你是来求我手下留情的吗？他扯了扯嘴角，露出一抹嘲讽的笑意。可惜了，现在的我可不会听你的了。沈廷钊摇了摇头，他慢慢走向苏清瑶，从怀中取出一把匕首，双手递到他面前。清瑶，若要解气，打巴掌可不够。他的声音很轻，却字字清晰。得用这个。苏清瑶愣住了，她看着那把泛着寒光的匕首，又看向沈廷钊那双布满血丝的眼睛，一时间竟不知该作何反应。林曼曼更是吓得浑身发抖。廷钊哥，你疯了吗？沈廷钊没有回答他，只是缓缓跪在了苏清瑶面前。他抬头望着苏清瑶，眼里满是卑微和恳求。清瑶，这些年你受的苦，都是因为我。他的声音在颤抖。只要你肯原谅我，哪怕是要我的命，哪怕让你亲手剜心，我都心甘情愿。苏清瑶看着跪在地上的男人，心里涌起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感觉。曾经的沈廷钊高高在上，冷漠疏离，何曾有过这般低声下气的时候？可他的心已经死了，那些伤害太深太重，不是一句道歉就能弥补的。沈廷钊，你真是疯了！他将匕首丢在地上，金属撞击地面的声音在寂静的房间里显得格外刺耳。我不需要你的命，也不需要你的心，我只想跟过去，彻底划清界限。陆燕里走上前，挡在苏清瑶身前，他冷冷地看着沈廷钊。沈少，你跪在这里是故意的吗？他的语气里带着几分嘲讽。当初在火场里抛下青瑶的是你，如今跪在地上求原谅的也是你，你这是在忏悔还是在表演？沈廷钊没有反驳，因为他知道陆燕里说的是事实。当年他选择了林曼曼，将苏清瑶丢在火海里，他有什么资格解释？林曼曼见沈廷钊一直不理会自己，心中涌起一股难以遏制的恐惧和不甘。他挣脱保安的控制，踉跄着走向沈廷钊。廷钊哥，你为什么要给他跪下？你凭什么这样对我？他的眼泪夺眶而出。
这些年你对我的好难道都是假的吗？你明明答应过会照顾我一辈子的。沈廷钊缓缓站起身，转向林曼曼，他的眼神冷得像寒冬的冰。林曼曼，当初我好心留你一命，是念在养育多年的情分上。他一步步走向林曼曼，周身散发着令人窒息的压迫感。可你一次又一次的伤害青瑶，甚至雇人想要烧死她。林曼曼不由自主的后退。我没有。沈廷钊冷笑一声，还想狡辩？他一把钳住林曼曼的脖子，力道之大让他几乎喘不过气。光头已经全招了，那场火就是你雇人放的。林曼曼的脸憋得通红，眼睛瞪得滚圆，嘴唇一张一合，却发不出任何声音。林曼曼，我劝你不要得寸进尺。他的声音低沉而危险。若你再敢伤害青瑶一分一毫，我绝不会再手软。他猛地松开手，林曼曼跌坐在地上，剧烈的咳嗽着。他抬头看着沈廷钊，那双曾经对他温柔宠溺的眼睛，如今只剩下冷漠和厌恶。那个陪他长大、护他周全的哥哥彻底消失了。不可能！他的身体剧烈颤抖，眼神涣散。你不能这样对我，我是你最疼爱的人，你说过会保护我一辈子的。沈廷钊居高临下的看着他，语气冰冷。我保护的是慧仪的女儿，不是你这个冒名顶替的骗子。林曼曼的瞳孔猛地收缩，她张了张嘴，想要说什么，却只发出一声无助的呜咽，然后眼前一黑，直直的倒在了地上。陆燕里看了一眼昏过去的林曼曼，对身边的保安吩咐道：“你们也该说完了，保安送客。”保安立刻上前将林曼曼抬了出去。化妆间里恢复了平静。沈廷钊转身看向苏清瑶，他的眼里满是恳求。青瑶，我是爱你的，你相信我。苏清瑶却不愿再与他多言。沈廷钊，你走吧。沈廷钊僵在原地，良久之后，他才缓缓开口。我会一直等你。他的声音很轻，却带着一种决绝。无论多久。说完，他转身离开了化妆间，直到沈廷钊的脚步声消失在走廊尽头，苏清瑶才感觉到自己绷紧的身体终于放松下来。她的腿一软，险些跌倒。陆燕里眼疾手快，一把扶住了她。青瑶，你还好吗？苏清瑶靠在他宽阔的肩膀上，声音有些沙哑。我没事，只是有点累。陆燕里将他扶到椅子上坐下，又倒了一杯温水递到他手中。喝点水，缓一缓。苏清瑶接过水杯，小口小口的喝着，他的目光落在地上那把被丢弃的匕首上，不知在想些什么。陆燕里顺着他的目光看去，将匕首捡起，随手丢进了垃圾桶。这种东西留着碍眼。他转身看向苏清瑶，眼神里满是心疼。青瑶，你不必为刚才的事烦心。他在苏清瑶身边蹲下，轻轻握住她的手。无论发生什么，我都会在你身边。苏清瑶看着陆燕里真挚的眼神，心里涌起一股暖流。这3年是陆燕里从火海中救出他，是他陪他度过最艰难的康复期，是他给他重新登上舞台的机会。相比沈廷钊那些虚无缥缈的承诺，陆燕里的每一句话都落到了实处。陆少，谢谢你。他的声音很轻，却透着真诚。这些年若没有你，陆燕里打断了他。不用谢我，这是我心甘情愿的。他的拇指轻轻摩挲着苏清瑶的手背。青瑶，我说过，我欣赏你的全部，包括你的脆弱、你的过去、你的一切。苏清瑶的眼眶微微泛红，她不知该如何回应，只是紧紧地握住了陆燕里的手。这时助理小周在门外敲门。青瑶姐，还有15分钟就要上场了。苏清瑶深吸一口气，站起身来。我知道了。陆燕里也站起身，她看了一眼被剪坏的舞裙，皱了皱眉。裙子被剪坏了，要不要换一套？苏清瑶走过去，拿起那条裙子仔细查看，裙摆上的口子虽然不小，但位置恰好在褶皱处，勉强能遮掩住。来不及了，这样就穿吧。陆燕里想说什么，却被苏清瑶的眼神止住。放心，不会出问题的。她走进里间，换上了舞裙。出来时，陆燕里的眼神亮了一下。3年的时间让苏清瑶褪去了曾经的青涩，如今的她成熟而优雅。青瑶，你真的好美。她的声音里带着几分赞叹。去吧，我在台下等你。苏清瑶点点头，转身走向了舞台。灯光亮起，音乐响起。苏清瑶站在舞台中央，所有的烦扰在这一刻都被抛在脑后。她闭上眼睛，让自己完全沉浸在音乐中。舞蹈是她的生命，是她最热爱的事业。曾经她以为这辈子都无法再登上舞台，是陆燕里给了她重生的机会。今晚他要用最完美的演出回报他的信任。苏清瑶睁开眼，踮起脚尖，开始旋转，每一个动作都流畅而有力，每一个眼神都饱含情感。他的身姿在灯光下宛如一只浴火重生的凤凰，璀璨夺目。台下的观众被他的表演深深吸引，掌声如潮水般涌来。陆燕里坐在第一排，目光始终追随着舞台上的那道身影，眼里满是温柔和欣慰。而在剧院最后一排的角落里，沈廷钊也静静地坐着，他的目光穿过无数人群，落在舞台上的苏清瑶身上。那个曾经被他伤害至深的女人，如今在灯光下熠熠生辉。他的眼眶微微泛红，不知是欣慰还是悔恨。演出进行到最后，苏清瑶完成了一个高难度的旋转，落地的瞬间，裙摆上那道被剪开的口子在灯光下微微颤动，却始终没有裂开。她成功了。音乐停止，灯光聚焦，苏清瑶优雅的谢幕，台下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和欢呼声，鲜花从四面八方涌向舞台。苏清瑶微微弯腰向观众致谢，她的目光在人群中搜寻，最终落在了第一排的陆燕里身上。她正站起身，用力地鼓着掌，眼里的骄傲和喜悦清晰可见。苏清瑶的嘴角勾起一抹真心的笑容，这一刻她觉得自己是幸福的。走下舞台，陆燕里已经在后台等她。恭喜，演出大获成功。她将一束玫瑰递到苏清瑶手中。这是给你的。苏清瑶接过花束，鼻尖萦绕着玫瑰的芬芳。燕里，谢谢你。陆燕里看着她，欲言又止，最终还是开口道：青瑶，巡演结束后你有什么打算？苏清瑶愣了一下，她还没想过这个问题。这些日子发生了太多事，她还来不及规划未来。我还没想好。陆燕里点点头。不管你做什么决定，我都支持你。她的目光温柔而坚定。只是有一点我想让你知道。苏清瑶看着他，无论你在哪里，无论何时，我都会在你身旁。苏清瑶的心微微一动，陆燕里的每一句话都那么真挚，那么让人安心。她忽然觉得自己这些年的努力和坚持都是值得的，因为在这条布满荆棘的路上，有一个人始终陪在她身边，不离不弃。苏清瑶抬起头，对上陆燕里的目光。陆少，你对我这么好，陆燕里打断了他，不用急着回应我什么。他的声音很轻，却带着一种温柔的力量。我愿意等你，等你彻底放下过去，等你准备好迎接新的开始。苏清瑶的眼眶微微泛红，她没有说话，只是紧紧地握住了陆燕里的手，两人就这样静静地站
站在后台，周围是来来往往的工作人员，是此起彼伏的恭贺声，但这一切都与他们无关。此刻他们的世界里只有彼此，而这一幕被躲在角落里的沈廷钊尽收眼底。他看着苏清瑶和陆燕里十指相扣，看着他眼里再也没有自己的身影，嘴角扯出一抹苦涩的笑。他已经没有资格祈求原谅了，更没有资格打扰他来之不易的幸福。沈廷钊默默转身，消失在后台的阴影中。林参谋在门外等他，见他出来，欲言又止。沈少，你……沈廷钊摆了摆手，打断了他的话，他的声音沙哑而疲惫。林参谋，替我办几件事。林参谋立正。沈少，请说。沈廷钊的目光望向远方，眼神里透着一种决绝。第一，公开声明，与林曼曼断绝一切关系，沈家从此没有这个人。林参谋点头。第二，彻查林曼曼生父母这些年的所作所为，将他们绳之以法。他顿了顿，声音愈发冰冷。当年他们偷换孩子，害得青瑶颠沛流离，这笔账该清算了。林参谋应声。沈廷钊转身看向剧院，灯火辉煌，里面传来阵阵掌声和欢呼，那是属于苏清瑶的荣耀，而他只能站在黑暗里远远地看着。这辈子我欠的太多，既然无法弥补，那就用另一种方式赎罪吧。林参谋看着沈廷钊的背影，心里涌起一阵酸涩。他跟随沈廷钊多年，从未见过他如此颓丧的模样。那个曾经叱咤风云的沈少，如今却像一只失去方向的困兽，在自己亲手筑起的牢笼里苦苦挣扎。几日后，一则消息震动了整个京都，沈廷钊公开发表声明，与林曼曼断绝一切关系。声明中措辞严厉，字字诛心，不仅揭露了林曼曼冒名顶替的真相，还将他这些年仗着沈家名号所做的种种恶事一一公之于众。消息一出，舆论哗然，那些曾经被林曼曼欺压过的人，纷纷站出来指控他的罪行，有被他挤走的文工团成员，有被他仗势欺人的商户，还有被他陷害入狱的无辜者，一桩桩一件件，触目惊心。与此同时，林曼曼的亲生父母也被逮捕归案，当年他们偷换孩子的罪行被彻查，加上这些年侵吞林曼曼转移的沈家资产，数罪并罚，被判终身监禁。林曼曼彻底失去了一切，没有了沈家二小姐的身份，没有了养尊处优的生活，她沦为过街老鼠，人人喊打。曾经那些在她面前卑躬屈膝的人，如今见了她都绕道而行，甚至有人当街朝她扔烂菜叶，唾骂她是骗子是毒妇。林曼曼被软禁在城郊别院，每日以泪洗面。她无数次试图联系沈廷钊，求他网开一面，可得到的永远是冰冷的拒绝。绝望之中，林曼曼的心态逐渐扭曲，她开始将所有的怨恨都转嫁到苏清瑶身上。都是他，都是苏清瑶。她蜷缩在阴暗的角落，眼里满是疯狂。如果没有他，廷钊哥不会这样对我。如果没有他，我还是沈家二小姐。她的指甲深深嵌入掌心，鲜血顺着指缝滴落。既然我活不成，那就一起死吧。这一日，苏清瑶结束了在京都的所有行程，准备启程前往下一个城市。陆燕里亲自送她去剧院，做最后的交接工作。两人刚下车，还没走出几步，一道疯狂的身影突然从暗处冲了出来。苏清瑶，去死吧！林曼曼手持水果刀，直直朝苏清瑶的心口刺去。她的眼里没有半分理智，只剩下扭曲的恨意。一切发生的太快，苏清瑶根本来不及反应。就在刀尖即将刺入她胸膛的瞬间，一道身影猛地扑了过来，将她推开。刀锋没入了那人的胸口，鲜血喷涌而出。苏清瑶跌坐在地上，抬头看清来人时，瞳孔猛地收缩。沈廷钊，沈廷钊捂着胸口，鲜血从指缝间不断渗出，染红了他的衬衫。他踉跄了2步，最终倒在了苏清瑶面前。林曼曼被眼前的景象吓傻了，她手中的刀掉落在地，整个人僵在原地，不敢置信地看着倒在血泊中的沈廷钊。不是这样的，我要杀的是苏清瑶，不是廷钊哥。他浑身发抖，声音尖锐。为什么？你为什么要替他挡刀？沈廷钊没有回答他，他的目光始终落在苏清瑶身上，嘴角甚至扯出一抹释然的笑。这时陆燕里带着保安赶到，将林曼曼制服。林曼曼疯狂地挣扎，嘴里不停地喊着：“廷钊哥，你醒醒，你不能死，你答应过要照顾我一辈子的。”陆燕里冷声下令。把他带走，交给警方处理。保安将林曼曼拖走，他的哭喊声渐渐远去。苏清瑶跪在沈廷钊身边，双手颤抖着按住他的伤口，试图止住不断涌出的鲜血，可那血太多了，怎么也止不住。沈廷钊，你何必如此？他的声音在发抖，眼泪夺眶而出。你为什么要替我挡？你这个傻子！沈廷钊看着他，眼里满是温柔。他费力地抬起手，想要触碰他的脸，却因为失血过多，手臂无力地垂落。陆燕里已经打了急救电话，可沈廷钊知道自己撑不到救护车来了，刀刺得太深，伤及了心脏，他能感觉到生命正在一点点流逝。清瑶，我问你一个问题。他的声音很轻，轻得像一阵风。苏清瑶拼命点头，泪水模糊了视线。你说什么我都听。沈廷钊的嘴角微微上扬，眼里闪烁着微弱的光。你愿意原谅我吗？苏清瑶的身体剧烈颤抖，她紧紧握住沈廷钊的手，那只手已经开始变凉。我原谅你。她哭得泣不成声。我原谅你，你别死，沈廷钊，你听到没有？我早就不恨你了。她的声音越来越轻。只是你……话音落下，沈廷钊的手无力的垂落，眼睛缓缓闭上，再也没有睁开。苏清瑶呆呆地看着他，像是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切。他摇晃着他的身体，声音嘶哑：“沈廷钊，沈廷钊。”没有回应。你醒醒，你不是说要用一生弥补我吗？你怎么能说死就死？他的声音越来越大，最终化作一声撕心裂肺的嘶吼：“你这个坏蛋！”陆燕里站在不远处，静静地看着这一幕，他的眼神复杂，有心疼，有无奈，还有一丝说不清的苦涩。他知道苏清瑶嘴上说着不原谅，心里却从未真正放下过沈廷钊，而沈廷钊也用最决绝的方式证明了他对苏清瑶的爱。救护车的鸣笛声由远及近，可一切都已经太晚了。几日后，沈廷钊的葬礼在京都最大的殡仪馆举行，前来吊唁的人络绎不绝。他的声音越来越轻：“
只是你……话音落下，沈廷钊的手无力的垂落，眼睛缓缓闭上，再也没有睁开。苏清瑶呆呆地看着他，像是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切。他摇晃着他的身体，声音嘶哑：“沈廷钊，沈廷钊。”没有回应。你醒醒，你不是说要用一生弥补我吗？你怎么能说死就死？他的声音越来越大，最终化作一声撕心裂肺的嘶吼：“你这个坏蛋！”他将沈廷钊紧紧抱在怀里，泪水打湿了他的衣襟。凭什么？我明明都已经快要忘记你了。他的身体剧烈颤抖，声音里满是绝望和心碎。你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要在我快要放下的时候又闯进来？陆燕里站在不远处，静静地看着这一幕，他的眼神复杂，有心疼，有无奈，还有一丝说不清的苦涩。他知道苏清瑶嘴上说着不原谅，心里却从未真正放下过沈廷钊，而沈廷钊也用最决绝的方式证明了他对苏清瑶的爱。救护车的鸣笛声由远及近，可一切都已经太晚了。苏清瑶站在灵堂前，看着遗像里那张熟悉的面孔，心里空落落的。林参谋走到他身边，递上一封信。苏小姐，这是沈少生前留下的。苏清瑶接过信，打开一看，是沈廷钊的亲笔，信上只有寥寥数语，却让他的眼泪再次夺眶而出。信上写着：清瑶，若我死了，请将我葬在你坟墓旁边，哪怕那只是座空坟，我也想永远陪着你。来生若有缘再见，我定不负你。沈廷钊。林参谋低声道。沈少生前就已经安排好了一切，他说这辈子没能好好爱您，下辈子他想守在您身边。苏清瑶捏着信纸，泪水模糊了自己。他想起那座刻着自己名字的坟墓，想起沈廷钊说过的那些话，想起他临死前最后的告白。原来他早就做好了准备，原来他一直想要赎罪，只是他没有给他机会。就让他和过去的苏清瑶葬在一起吧。他的声音很轻，却透着一种释然。那个苏清瑶已经死在3年前的那场大火里了。林参谋点头，我明白。他看着苏清瑶，眼里满是敬意。苏小姐，沈少临终前让我转告您一句话。苏清瑶抬头看向他，他说希望您能幸福，不要再为他流泪。苏清瑶的眼眶再次泛红，她深吸一口气，将泪水逼了回去。我知道了。葬礼结束后，苏清瑶来到了那座墓园，沈廷钊的墓碑就立在那座刻着他名字的空坟旁边，两座坟墓并肩而立，仿佛生前未能相守的两人，终于在死后得以团聚。陆燕里站在苏清瑶身后，静静地陪着她。苏清瑶看着那两座墓碑，眼神里闪烁着复杂的光芒。她想起了和沈廷钊相处的点点滴滴，那些冷漠，那些伤害，还有最后那份迟来的爱，一切都已经结束了。过去的苏清瑶，连同那段痛苦的回忆，都留在了这里。苏清瑶弯腰，在沈廷钊的墓前放了一束白菊。沈廷钊，我原谅你了。她的声音很轻，下辈子希望你能遇到一个值得你爱的人。她站起身，最后看了一眼那座墓碑，然后转身走向等在身后的陆燕里。陆燕里伸出手，轻轻握住了她的手。我们走吧。苏清瑶点了点头，两人一起走出了墓园。身后的墓碑在阳光下静默伫立，仿佛在诉说着一段无法挽回的往事。苏清瑶没有回头，她知道有些人有些事注定只能成为过去，而她要向前走了。陆燕里的车停在墓园门口，她为苏清瑶打开车门。苏清瑶上车前深深地叹了口气，然后头也不回地坐进了车里。车子缓缓启动，驶向远方。透过后视镜，苏清瑶看到墓园的大门越来越远，最终消失在视线尽头。她闭上眼睛，任由一滴泪从眼角滑落。陆燕里察觉到了她的情绪，伸出手轻轻握住了她的手，没有说话，只是用这种方式告诉她，无论发生什么，她都会在她身边。车子在公路上行驶，窗外的风景不断后退。苏清瑶睁开眼，看着前方的路，嘴角微微上扬。过去的一切都已经结束了，而未来还很长。1年后，苏清瑶的全国巡演正式启动，从南到北，她的足迹遍布全国各地，每一场演出都座无虚席，每一次谢幕都掌声雷动。那个曾经在火海中差点失去一切的女子，如今在舞台上绽放出了最耀眼的光芒。各大报刊争相报道，称她为浴火凤凰，是当代最杰出的舞蹈艺术家。而在这光鲜亮丽的背后，始终有一个人默默守护着她，那就是陆燕里。她从不缺席她的每一场演出，无论多忙，她都会坐在台下第一排，用目光追随着她的身影，给她最坚定的支持。巡演的第3年，在一场盛大的演出结束后，陆燕里在后台单膝跪地，当着所有人的面向苏清瑶求婚。清瑶，这3年来，我看着你一步步走向更高的舞台，我为你骄傲，也更加确定你就是我想要守护一生的人。她拿出一枚精致的钻戒，眼神真挚而温柔。嫁给我吧，让我继续陪你走接下来的每一步。苏清瑶看着眼前的男人，眼眶微红。她想起这3年来陆燕里对她无微不至的照顾，想起他为她付出的一切，想起那些艰难时刻他给予的温暖。她没有犹豫，伸出了手。好，我愿意。婚礼在港都举行，简单而温馨，没有繁复的仪式，只有最亲近的朋友见证。婚后1年，苏清瑶生下了一个女儿，取名陆星辰。小星辰继承了父母的优点，聪明可爱，是他们爱情的结晶。有了女儿后，苏清瑶减少了演出的频率，但她依然活跃在舞台上，只是将更多时间留给了家庭。陆燕里更是成了女儿奴，每天下班后第一件事就是抱着小星辰玩耍。一家3口其乐融融。这天傍晚，苏清瑶坐在阳台上，看着夕阳西下，陆燕里走过来，将小星辰递给她。在想什么？苏清瑶抱着女儿，嘴角带着温柔的笑。在想下个月要去京都巡演了。陆燕里在她身边坐下，握住她的手。怎么了？你怕吗？苏清瑶摇摇头，不怕，只是有些感慨。她看着怀里的女儿，声音轻柔。3年了，不知道那里变成什么样了。1个月后，苏清瑶带着舞团重返京都，城市依旧繁华，街道依旧热闹。可对苏清瑶来说，一切都已物是人非。演出前1天，苏清瑶独自来到了那座墓园，站在2座并肩而立的墓碑前，她放下一束白菊，静静地站了许久。沈廷钊，我结婚了，有了女儿，过得很幸福。她的声音很平静，没有波澜。我原谅你了，
也放下了，希望你在那边也能安息。说完这些话，苏清瑶转身离开，步伐轻盈，再也没有当年的沉重。回去的路上，林参谋打来电话，说有事想见他。苏清瑶犹豫了一下，还是答应了。两人约在一家茶馆见面。林参谋比3年前苍老了许多，见到苏清瑶时，他起身恭敬地鞠了一躬。苏小姐，打扰了。苏清瑶示意他坐下。林参谋找我有什么事？林参谋沉默了一会儿，才开口：我是想告诉您，他精神出了问题，这3年来一直念叨着您的名字。苏清瑶握着茶杯的手微微一顿。我知道他做了很多错事，伤害了您，但看在他如今这般模样的份上，您要是有空，能否去看看他？苏清瑶沉默了许久，最终还是点了点头。我会去的。次日下午，苏清瑶来到了郊外的疗养院，这里环境清幽，却透着一股说不出的压抑。在护工的带领下，苏清瑶来到了林曼曼的房间，推开门，她看到林曼曼正坐在窗边，呆呆地望着外面。曾经那个意气风发的沈家二小姐，如今变得憔悴不堪，头发凌乱，眼神空洞。听到开门声，林曼曼缓缓转过头，看到苏清瑶时，眼里闪过一丝光亮，随即又被嫉妒和怨恨取代。苏清瑶，她的声音嘶哑，带着咬牙切齿的恨意。你来干什么？是来看我笑话的吗？苏清瑶走到他对面坐下，神色平静。林参谋说你想见我。林曼曼冷笑一声，我想见你，我巴不得这辈子都不要再看到你。他突然站起身，激动地指着苏清瑶。都是你，都是因为你，我才会变成这样。苏清瑶没有说话，只是静静地看着他。林曼曼见他这副平静的模样，更加愤怒。你以为你现在很风光是吧？成了什么舞蹈家，嫁给了有钱人？他的声音里满是嫉妒。可那些本该都是我的。要不是你，廷昭哥就不会死，我也不会落到这个地步。苏清瑶依然保持着平静。林曼曼，你到现在还不明白吗？他的声音很轻，却字字清晰。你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不是因为我，是因为你自己。林曼曼愣住了。从一开始，你就不该用欺骗和伤害去争取本不属于你的东西。苏清瑶站起身，居高临下的看着林曼曼。你策划车祸，害我断送舞蹈生涯；你雇人放火，想要我的命，这些都是你自己的选择。他的眼神很冷。你有什么资格怪罪别人？林曼曼被他的话刺痛，整个人都在发抖。那你呢？你现在不也过得好好的？你还能跳舞，还有人爱，还有了女儿。他突然想起什么，脸上露出扭曲的笑容。对了，当年那场车祸，你的腿断过，一定很痛吧？他的语气里带着病态的快意。你知道吗？那场车祸就是我和廷昭哥一起策划的。看着你躺在血泊里的样子，我真的很开心。苏清瑶的脸色微微一变，但很快就恢复了平静。林曼曼见他这副模样，更加不甘。可为什么经历了那么多痛苦，你还能过得这么好？他歇斯底里的大喊。凭什么？凭什么你什么都能拥有，而我却一无所有？苏清瑶看着他，忽然觉得有些可悲。这个女人到现在还没明白，真正让她失去一切的不是别人，正是她自己。我告诉你，苏清瑶，只要你还在，只要你还活在这个世上，我就永远不会好过。她的眼里满是怨毒。因为每当我看到你，就会想起自己失去了什么。苏清瑶听完，沉默了片刻，然后缓缓开口：林曼曼，你知道你为什么过得不好吗？她的声音很平静，却带着一种穿透力。不是因为我，是因为你自己。苏清瑶走到窗边，看着外面的阳光。你总是把目光放在别人身上，总是嫉妒别人拥有的一切，却从不反思自己做错了什么。她转过身，看着林曼曼。就是因为你老是这样想，所以才永远过得不好。林曼曼被他的话刺痛，整个人僵在原地。苏清瑶走到门口，回头看了他最后一眼。林曼曼，放过我，也放过你自己吧。说完，他推开门走了出去，身后传来林曼曼崩溃的哭喊声，但苏清瑶没有回头。她知道有些人注定要在自己编织的牢笼里度过余生。走出疗养院，阳光洒在苏清瑶身上，温暖而明媚。她深深地吸了一口气，感觉胸口那块压抑了许久的石头终于落了地。就在这时，不远处传来一个稚嫩的声音：妈妈。苏清瑶转过头，看到陆燕里牵着女儿，迎着朝阳向她走来。当天晚上，苏清瑶站在酒店的阳台上，看着京都的夜景。陆燕里从身后抱住她。在想什么？苏清瑶靠在他怀里，在想明天的演出。他转过身，对上陆燕里温柔的目光。这次回京都巡演，对我来说意义很重大。陆燕里点点头。我知道。他吻了吻她的额头。但无论如何，我都会在台下看着你。苏清瑶笑了，有你在，我就什么都不怕。两人相拥而立，夜风轻拂，带来一丝凉意，却吹不散他们心中的温暖。第二天的演出，盛况空前，整个剧院座无虚席。当苏清瑶穿着洁白的舞裙站在舞台中央时，她的眼里只有坚定和自信。音乐响起，她开始舞蹈，每一个动作都流畅而有力，每一个旋转都优雅而迷人。她用舞蹈诉说着自己的故事，诉说着那些痛苦，那些挣扎，还有最终的救赎。台下的观众被深深感动，许多人都流下了眼泪。陆燕里坐在第一排，目光始终追随着他，眼里满是骄傲和深情。演出结束，掌声雷动。苏清瑶站在舞台中央，优雅的谢幕。当她抬起头，看到陆燕里站在台下，手里抱着小星辰，父女俩都在用力的鼓掌。那一刻，燕里，谢谢你这些年的陪伴。陆燕里吻了吻他的额头。傻瓜啊，这是我应该做的。一家三口就这样紧紧相拥，身边是来来往往的工作人员，是此起彼伏的恭贺声，但这一切都与他们无关。此刻他们的世界里只有彼此。离开剧院的路上，小星辰已经在爸爸怀里睡着了。苏清瑶看着女儿恬静的睡颜，心里涌起一股柔软。燕里，你说我们的女儿将来会是什么样子？陆燕里看了看怀里的女儿，温柔的笑了。一定会像你一样优秀，像你一样坚强。她看向苏清瑶，也会像你一样善良。苏清瑶的眼眶微微泛红。我希望她能比我更幸福，不要经历我曾经经历的那些痛苦。
陆燕里握住他的手。会的，有我们在，他一定会幸福的。苏清瑶点点头，她相信有陆燕里在，他们母女俩都会幸福。车子在京都的街道上行驶，窗外是熟悉的风景，可对苏清瑶来说，一切都已物是人非。她看着窗外，心里只有感慨，曾经的她在这座城市里经历了太多，但如今这一切都已经成为过去，她终于可以释怀，可以放下，可以向前看了。瞬间，她忽然回头看了一眼这座城市的夜景，灯火辉煌，繁华依旧。她在心里默默说了一句再见了，京都。然后转身跟上陆燕里的脚步，走向属于他们的未来。从此以后，她的人生只有幸福，只有温暖，只有爱。